你会街舞吗？不会，完全不会，对不对？好，那有没有可能用你想象中街舞的方式和叶师傅打个招呼，或者教我一下，我就会了吗 ？OK 啊，怎么样 ？OK 啊，也可以。那我们就来个简单的吧。先是拍过去，再反手拍一下，然后抓一下，敲一下肩，搓开来，搓开来，打旋。哦。耶，这样抓呀，搓开来，啪耶！好，太棒了，感谢两位，真好快，感谢，谢谢。好，也谢谢我们的叶师傅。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并不简单的推荐环节。好嘞，好啦，欢迎回到镜头，回到我们这个地方来，我又来了，一定是的乡亲们啊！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我们的新品推荐，关注我们的直播间，更多的福利将会给大家继续分享哦。2020年天猫超级品类日冰淇淋推荐大赏呢，现在正在全球直播当中，让我们有请冰淇淋推荐官丁禹兮先生。哦，我觉得你很有舞蹈天赋哎，刚才教了一遍就马上记住了，很厉害。有没有小的时候对于这个学街舞有一些向往？对学街，其实我小的时候。我有一段时间，小时候的，未来职业规划是在超市做理货员。为什么？因为小时候我们去的超市里面都会放那种音乐，然后每次呢去逛超市的时候呢，都会跟着那个音乐一起舞动。我总觉得说，未来如果我能一边听着音乐，一边做着自己喜欢的工作，太幸福了吧？太幸福了，就是边工作还能边享受自己快乐的事情，对吗？对。好，那继续回到我们的这个品类当中啊。那这次呢，我们其实主要推荐的呢，就是我们的叫做并不简单轻舞飞扬玩具的产品啊。那接下来呢，有请我们的丁先生来发布我们接下来的推荐词。记忆中的小兔子，新装上阵，华丽转身，再次出现在我们眼前。记忆中的味道。哇，一说到记忆中的小兔子，刚才我们其实已经通过今天的在线全球的直播，已经感受到了那么多冰淇淋的品类。那一提到小兔子，大家能想到的是什么？小的时候吃到的一种糖的品牌，大白兔奶糖。这个是不是对于丁禹兮小的时候有很深的印象了？因为它是上海好像一种的代表，我觉得。嗯，像大白兔奶糖，像花生糖，就是其实是我们小时候，比如说过年的时候，肯定会去超市里买的一种糖果。它可能不一定说会吃，但是你过年的时候就看到它摆在那个糖果盘里面，就会感觉说，是过年的，是小时候的感觉。对的，是的，并且包括明明记忆当中也是，因为我还不是上海人，所以我是北方姑娘。那每年过年回家的时候，一想到哎给家里人带点伴手礼，我的奶奶会马上说，哎，你们不在上海，就是很流行那个大白兔奶糖，能不能给我带回来一点？啊、我一直以为大白兔奶糖是全国都有，所以是不是？是对的，是属于这边的、哦，我觉得是一个特色的一个产品啊。所以说这个记忆中的小兔子嘛，相信很多人都知道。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光明大白兔冰激凌。光明呢跟大白兔联名做成了一款冰激凌啊。那其实呢，这款冰激凌我也之前在超市当中买过，因为我真的是冲着大白兔去买的。首先大白兔的包装非常的可爱，它就很吸引人，大家可以看到啊，今天我们的现场的这一款就是奶糖的样子啊，对不对？奶糖的形状。接下来我打开一瓶，我们的丁禹兮在线来给大家展示。哇，好可爱，好多的大白兔本兔啊。大白兔本兔啊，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也可以拆开来给大家看一看。是可以拆开来是吧？可以拆开，我们来看一看里面的整个的一个状态啊。因为我记得我吃过这款大白兔这样的一款冰淇淋的时候，光明大白兔冰淇淋，它的味道就跟我们小的时候吃到的那个奶糖的味道是一样的，也是香浓的奶味。等一下，这个盖子这个工艺是那种可以不粘盖的那种工艺吧？对的，就不用舔盖儿，非常的细腻顺滑。说我该怎么吃？这该怎么吃？我们找一个勺子之类的东西，对不对？你看它这样，你看拌化的时候，它很感觉很好吃。你看，对的对的，我们不用品尝，我们来给大家就是把它戳开，给大家撩起来看一看就可以啊。我们来给大家感受一下它整个的这样的一个奶质啊，非常的细腻和顺滑，对的。并且这一次呢，光明品牌把我们经常喝的这种优倍鲜牛奶呢，也做成了冰淇淋，稍后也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啊。所以哇，你还吃了一口，什么感觉？大白兔奶糖是不是奶糖的味道？不是、对不起，我有点激动，有点激动，对不对？激动是因为第一口吃上去的时候，我觉得不就是个牛奶冰淇淋？可是它后来有个反上来的那个劲儿，就是大白兔奶糖回味。
嘴里化开来之后那个味道，是吧？哦，对的。所以说你看这一款真的就是我们能吃出这个小的时候大白兔奶糖的一个味道，并且它的蛋白质含量呢也是高达4.8克，每100克含有4.8克啊，这也是我们光明熟知的一些老品牌了，大家可以品质也非常非常的放心啊，也可以去进行下单购买。好，那除了这盘我们先放下啊，已经很爱它了，对不对？还有一款，我不知道喝没喝过优倍的鲜牛奶。喝过，对不对？超市当中必备，并且这个牛奶就是主打了特别的新鲜，对吗？就是它的保质期很短嘛，所以非常的新鲜。打开看一下，对的，它也联名款出了冰淇淋。含这一口没有水分的香浓甜蜜，对的，你也打开给大家展示一下，不用每一个都吃，我觉得这个可能会凉到肚子，来给大家展示一下里面的这个。哇，好白啊！对，好白，也给大家挖一下，感受一下。这款冰淇淋呢啊，也是啊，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光明呢将这个优倍的鲜牛奶做了一个联名款的鲜奶冰淇淋的组合啊，真的是这样的一个中国的雪糕呢，它其实也是一个老字号的一个品牌了，所以这样的一个质量大家也可以放心。哇，你又品尝了一个，我原来以为是像个孩子一样，我没有看住一下，我原来以为就送入了口中，我原来以为千万不要说是我凉到了你，趁你正在，我就趁你不注意的时候能吃，好，还是被你发现了。吃一口就可以，我们来跟大家说一下感受吧，别白吃。我刚刚太紧张了，忘记了，少尝一点，少尝一点，也能感受到这个奶质的它一个、它很润滑，润滑，就还有那种乳酪或者说那种口感的那种润滑的感觉，我觉得这很让我意外。对的，因为一说到这种鲜牛奶制成的冰淇淋，大家可能会比较在意，就是它有没有那种甜腻腻的那种感觉呢？没有，它齁甜的感觉，它跟这个牛奶一样，它不是那种，像偏甜类的，它是那种还蛮清甜类的，蛮清甜类的。好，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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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行，我得帮大家看着一点啊。丁禹兮小朋友不听话的，你可怎么可以吃这么多冰淇淋呢？回家又该被妈妈说了，我也该被妈妈说了。好了，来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我们现场这样的一个购买的一个力度啊，我们的整个的这个光明的大白兔联名款的冰淇淋，再加上光明优倍鲜奶冰淇淋的组合，这样的一个购买呢是什么呢？优倍的这个六个啊，优倍的六个加上大白兔的四个啊，这样的一个组合，总共是品类日的价格是158元，总共品类日的价格是158元。那么大家呢，今天可以在我们的页面当中啊，详情领券10元的一个券啊，在我们商品详情页面啊，商品的详情页面当中呢，去领一个10元的券。零点开售的前2小时呢，商家会再额外送什么？额外送这款。光明大家还知道还有一个特别厉害的叫做莫斯利安酸奶。酸奶。哎，对，所以说他也做了一个莫斯利安的酸奶的冰激凌。对的，所以说如果在我们今天啊零点开售的前2小时，商家这个是盖子对不对？对、哦、我们发现了小的玄机。我们刚刚发现这个冰激凌里面的它的盖它的勺子在这儿。哦。很神奇吧。哎，这个设计很巧妙。对吧，对的，对不起，打断你了。好，没关系，没关系，因为你不发现，我以为他没有这个勺子呢。真的非常贴心，在这个地方。那这样的一个组合呢，我们在零点前开售的前2个小时，商家额外送到的2根莫斯利安的一个冰淇淋，2只，大家可以赶紧加购啊，先放到购物车当中，别着急购买。我们零点之后福利更多，好不好？再跟大家重申一下，他的直播间到手最终的价格是148元，好吧？好了。那么看到了这个呢，其实也知道啊，最近我们的这个丁禹兮小朋友有很多的这个叫什么造句小达人，突然有一个这样的称号，你自己知道吗？隐隐约约有听说过了。感觉好像不太知道，很茫然的样子。隐隐约约有听说过了。对的，并且大家都说经常造句会用到什么，用到过去现在和未来。哎，我突然想到那个小品，什么过去现在昨天今天和明天，是不是啊？那我们现在可不可以就用这个过去现在和未来来跟我们的这个冰激凌有一个结合，来造一个句子呢？造句小达人。过去过去我去外婆家，外婆经常给我买很多冰淇淋吃。今天我家冰箱里的冰淇淋还是我上次回家时我妈给我买的。明天我会自己网购好吃的冰淇淋放在家里的冰箱里招待朋友。哎呀，厉害了！
是造句小达人啊，特别特别厉害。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清楚刚才我们丁禹兮说的这一句呢？欢迎一字不落的给他重复出来，打在我们直播间下方，看谁打的对啊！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马不停蹄来介绍今天现场的第二款吧，好不好？哦，就接下来我们这一趴的第二款啊，因为这一款呢，我觉得也非常的重磅，一定要跟大家强烈推荐一下。先请啊，我们的丁禹兮同学来介绍一下他的推荐词。但愿人长久。嗯。一口接一口，冰淇淋与啤酒的跨界之旅，邀你干冰。哇，先跟大家说一下推荐词当中，但愿人长久，这个长久是品尝的长和啤酒的酒。哎，那后面呢包括邀您干冰，对，又是冰淇淋的冰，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碰撞呢？那么接下来为大家推荐的就是冰淇淋与啤酒的跨界。哦，哇，一提到这个有没有想到小的时候我们吃的那个酒心巧克力，对，酒心巧克力那个糖，并且有没有发现小的时候我们可能酒力不胜的时候吃一个是有一点晕晕的那种感觉。那么今天呢要跟大家推荐的这款就是黑啤冰激凌，它的亮点非常非常多。今天我们来到现场啊，我给大家打开这一款啊，就是我们这个德式的黑啤冰激凌，也是格兰朵品牌啊。那么它的这个内容是什么样子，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外形。哦，哎，这个好像没有很完整，但是呢你能感受到它是一个什么样的造型。是一个酒瓶的造型。对的，首先它的哎呀造型啊，因为它已经软了，对，有一点点软垫了。来跟大家展示一下它的造型，是一个酒瓶的造型，就能感受，你可以闻一下，是有一点点酒的味道的，是不是？那有酒，有一点点酒的味道，对的。并且呢，它是一个巧克力脆皮的瓶盖，它这个在这个瓶盖这个位置设计的是一个巧克力的一个可以食用的内容，让人想起了就咱们时候小的时候吃的那个酒心的糖，对，就很像很像啊。并且呢，这个给大家简单的打开，我们就不品尝了，看看里面的内容，对的。哦，它好意外，它里面是深色 的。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里面是爆浆的，看到了吗？一口爆浆，酒心肆意流淌。哎，你这样掰开来之后，我这边现在很强烈的闻到那个酒的味道。闻到了，对吗？对，接下来我给大家尝一口啊，我感受一下什么味道。哇，这个里面果然就是那个酒心巧克力的感觉呀。我尝不到，我尝不到，对不对？我对酒有点对，不对酒有点不可以，对的。但是跟大家强烈推荐一下，哎，如果你在吃冰淇淋还想尝受到一点小小的刺激的话，这款冰淇淋你真的不容错过哦。那么说到这一款啊，它同品类还有一个要展示给大家，就是这个，这个今天我跟你讲，我在选品的时候我就已经非常期待了，你看。哦，哎，是不是这是你整块完整的吗？对的，是一整块完整，它中间可能因为放的是就是咱们摆在这有点久久了，它可能有一点点裂开了，但是它完整的是中间有一个大大的饼干，完了旁边呢还会有巧克力的包裹，并且还会有巧克力碎在其中，整个这个就是非常非常的完整。完整，对的。 它里面什么呀？它竟然已经断裂了，我看里面。里面就是实心的这种巧克力，啊、对的、哎，很满足哎，是不是？一整块的那个巧克力的感觉很满足。给大家再展示一下啊，看看这个里面就像巧克力砖一样。感觉吃不到吃亏，吃不到上当的感觉啊！整个、啊、其实可以等它化了一点之后，拿那个饼干挖那个哦，你好会吃的那种，是是是是有这种感觉，对的。并且你不觉得这个东西看上去好像还很管饱的样子？还很时尚，对，还很时尚，对不对？这样的一个搭配啊，也是我们冰淇淋当中就是前所未有的。那这样的一款冰淇淋呢，来跟大家说一下啊，今天我们现场呢也是有一个推荐的一个打包的价格的，主推的口味这种黑啤冰淇淋，刚才给大家展示的这个黑啤的冰淇淋啊，是十支，再加上四支巧克力。加上四支巧克力啊，记住是十支黑啤加四支巧克力，品类日的价格是119元。那么今天呢，我们在页面详情啊，我们的详情页面当中，商家的详情页面当中可以领取一个什么呢？30元的券，领取到30元的券，在我们的直播间下单还可以加赠两支冰激凌，所以直播间的到手价格最终是多少啊？最终是89元。
从119元直到降了30元到89元，真的特别的实惠。跟大家说一下，是10只黑皮，再加上4只巧克力，总共是14只，还加赠2只，总共是16只啊，这样的一个组合，大家也可以在我们今天的这个推荐的详情页面当中去戳一下，来去关注一下，加购到自己的购物车当中啊，准备一下购买。好了，那么接下来还想问一下，丁禹兮平时朋友聚会的时候会玩一些什么样的游戏？就休闲的时候，下午子棋。哇，这么文艺的吗？真的吗？嗯，真的是下五子棋。真下五子棋啊！你五子棋下得很好了。嗯，这可能是我唯一小时候保留下来的技能。保留下来的。哎，我知道五子棋是很难的，就是你是经常能赢别人吗？还是怎样？我总是被别人一下子5个就赢了。就经常想要尝试，不一定代表会赢。不一定代表会赢。但有永远想要去取得胜利的这个信心，我觉得非常棒。非常棒，对不对？其实呢，最近啊，我们在视频网站当中也能看到有很多就是会拍视频的小姐姐和小哥哥们会拍一些卡点的视频。嗯，你有看过吗？有。对对对，包括之前很流行的那个就是音乐的点，就是很有节奏，到一个节点的时候他们会脱下一件衣服啊，比一个心，就是很迅速的那种。今天我们现场也来玩一个好不好？那我就穿2件了。今天跟衣服无关，我们是冰淇淋的品类人。哇，你好实诚啊，竟然难以置信。朋友们好了，我们回归正经的话题啊。刚才我们看到了你最喜欢的这一款啊，我们又拿过来了一根完整的，哇，冻得用东北话讲杠杠的，冻得非常非常的硬。而且它真的跟你看那个图片上的一模一样。对的，包装上的图片一模一样。对的，并且这个造型刚才丁禹兮也说是你很喜欢的一个很时尚的造型，对不对？有时尚感。接下来呢我们就来放一段有节奏感的音乐，你来找一下这个节奏感。但是不是让你每一个节奏吃一口，不是哦，是每一个节奏跟这个冰激凌摆一个 pose， 可以吗？一个 pose。 对的。好吧，我们跟这个冰激凌摆一个 pose， 你最喜欢的这个啊。嗯，来，好，来，我们来，谢谢。好，准备啊，我们的这个变刀小哥哥哦，稍等一下好不好？刚才这个音乐放的有一点快啊，稍等，猝不及防，我的小丁丁吓死了，准备啊，3、2、1，开始。还不结束。哇，掌声送给丁禹兮。哇，辛苦了。没关系，不要害羞，真的非常厉害。妈妈在镜头前已经笑开了花，特别特别的好。好，感谢丁禹兮配合我们刚才这样的一个音乐卡点的游戏啊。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进入我们下一个品牌，继续有请我们的丁禹兮先生啊，来宣读一下他的推荐词。好，别拿冰淇淋不当干粮，顶饿同样管用，战斗民族的硬货。哎，一提到战斗民族，大家能想到是什么民族？肯定就是俄罗斯，对不对？那么接下来为大家推荐的这一款冰淇淋啊，它就是俄罗斯国礼三明治夹心冰淇淋。这一款冰淇淋厉害了啊，它是普京总统都推荐过的，纯鲜奶制作的，叫做艾斯贝瑞 Asbury 啊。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现场我们也有展示啊，它总共呢也是3款，有2款是这样的一个，小的时候是没吃过那种像三明治砖一样的那种冰淇淋，它是有一种这样概念的，外面是一个饼干的包裹，对的，是一个饼干的包裹，里面是这种鲜奶的夹心，对的。完了，还有这个品牌当中呢，还有这种，哎，冰淇淋桶，这个冰淇淋桶的外面也是华夫饼的包装。哇，你好贴心，外面也是华夫饼的包装啊，也是有2种口味，一个是巧克力，一个是牛奶的。完了之后呢，还有一个是这样的，一个脆皮包裹的，这个外面是巧克力的脆皮包裹的，里面同样是2种口味，一个是鲜奶的，一个是巧克力的。我们来简单的先给大家打开看一下里面的样子是什么样的啊。所以说为什么是硬货，因为这个我觉得真的很顶饿，就是你可以感受到它里面还有这种很富有民族特色的包装。对的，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是不是很像那个压缩饼干的包装，或者黄油或者之类的。对对对，看上去就感觉很饱。 哇，就是小的时候有冰砖的感觉，外面还裹了一层就是那个就是小的吃那个蛋筒华夫饼之类的。对，那样的小时候以前就是拿那个冰砖
就拿那个威化饼干去蘸这个，其实这样一口就能吃到，同时吃到奶油和威化饼干。对的，并且这个品牌呢也是超过了100多年的历史啊。那么大家呢也可以去感受一下我们俄罗斯这样的一个风情口味的冰激凌啊，据说在当地也是特别特别的火爆。来给大家再撕一下这个吧，这个给大家撕一个这个口味的，看一下，这个是巧克力口味的。巧克力口味的，真的，我知道爱的人真的是非常钟爱。我来给这样大家打开，我手就不碰里面的东西了。看，外面这个是华夫饼的一个蛋筒，有没有感觉买到这个东西就是？而且你小的时候像打出来那个冰淇淋一样，对，而且你可以拿个小勺或者拿个勺，对，就挖着吃，可以挖着吃，就感觉特别特别的好啊。好，这个展示完毕了啊，我们最后来给大家展示一个这个外面裹着巧克力的脆皮筒的。哦，我已经闻到那个巧克力的味道了，是吧？今天我们现场洋溢的都是各种奶香啊！哦，这个也是有独立包装的，我跟大家看一下，看包装也是特别特别的精美哦。那么这个包装的 哦，来给大家展示一下，看，它好像一道甜品啊。对的，感受到了吗？它这个外面是巧克力的包装，完了里面裹着鲜奶质地的冰激凌，让你咬下去一口感觉就非常非常的香甜和浓郁。你把这个拆开来放在盘上，旁边配个刀叉，这就是一道很甜品。对啊，很高级的甜品。哇，对的。所以说啊，今天在线呢来跟大家推荐一下啊，刚才为大家介绍的这三款产品呢，今天在我们的现场呢也是有一个特别特别优惠的价格。那么大家呢可以现在打开我们直播间下方的一个链接啊，先去看一下。首先套餐一是8块这个砖，就是刚才给大家介绍的，我们叫它这个像华夫饼一样的8块三明治夹心的这个砖，加上一个这个，再加上一个这个，这个是我们的套餐一。当然了，套餐二就是还有一个是我们的对，就是这样的一个套餐啊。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品类日的价格是148元。今天直播间的到手价格啊，详情页面大家可以去领取什么？领取40元的券，在我们上架的页面当中领取40元的券，随机呢加赠2只。鲜奶巧克力的冰激凌，所以到手的价格就是108元12只，108元12只啊！所以大家现在可以马上加购起来了。好了，那么接下来呢，问一下我们的地雨希，有一次直播就是网友就是提问说你很多的这个问题都抄写下来了，之后抽签回答。ID 对不对？有一个这样的，你还记得当时抄写了多少问题吗？反正抄挺晚的，抄的挺晚的，对不对？对对对，那。因为第二天就要直播了，我前一天想把这个事做好，所以我就很用功很用心。那其实呢，今天我们现场呢也来玩一个抽签的小游戏好不好？就是呢我们在抽签演绎不同情境下来表演冰激凌，来做不同的表情。好，抽签是吗？ 好， 好，那接下来呢这个不用抽了，我来给你举场景好不好？好好吗？来表演，我们也找一款嘛，这样吧，我们就来拿刚才的这一款好不好？好，还是同样的啊，我们来拿这个做道具。首先啊，当你假装吃冰激凌的时候，遇见了喜欢的女生，你会怎么样？假装吃啊，咱别真吃。假装在吃冰激凌的时候遇到了喜欢的女生，开始。Number two， 中了彩票以后买了一根冰激凌。买了一根冰激凌。中彩票了。特别厉害。好的，还有一个，走在沙漠里突然捡到了一块冰淇淋。沙漠里捡到冰淇淋，那肯定是这是什么意思？你就是在沙漠里有冰淇淋，不觉得很荒谬吗？就是冰淇淋，沙漠，冰淇淋，我眼花了吗？哦，好的，果然想法不一样。我以为在沙漠当中遇到的冰淇淋会是非常开心的一个桥段，好吧？好了，特别感谢丁雨希今天在这一趴环节的互动。那么接下来呢，让我们镜头继续交给小宝哥啦。好，有请两位，有请两位来到我的身边，移步到我的这个区域。有请两位。好，来，我们对，
C 位必须是给你，谢谢啊 ，C 位啊。啊，所以刚才确实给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好物，真 的我都忍不住要下单了。对对对，啊、对，尤其是刚才介绍了很多很多品类，就是小的时候的味道啊。毕竟我们现场拆的时候也会发现，现在这个冰淇淋的包装做的真的非常好。没错，那我也要再一次欢迎进入我们直播间的各位宝宝们，关注我们的天猫新品牌 Life 的直播间。那这里是天猫超级品类日冰淇淋专场的直播。那其实我自己呢也是一个美食节目的主持人，那平时我也很爱吃，但吃多有一个问题啊、哦，我担心长胖。对吧？我知道你没有这个担心。接下来这一趴我是不是可以下了？哎，不，别不。哎，我知道小丁平时你看他说他也爱吃冰激凌的、嗯，我相信作为艺人来说，一定会有非常严格的一个身材的管理、体重的管理。平时你都是怎么做的？哇，哎，取经。其实我挺时尚的说啊，啊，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我特别容易瘦。你特别容易瘦，对，但是我发现这可能走了不了，这可能跟我的一个习惯有关啊。但这个习惯呢，我就是其实说出来，其实大家会觉得嗯没有什么，就是我吃东西的时候，有些时候会刻意的会放很慢哦，因为我之前有一个我自认为的歪理啊，就是当你的胃收到信号的时候，你得传递到大脑需要时间，但如果你吃的越慢的话，那其实它有足够多的时间把这个信号传递到大脑，你就不会在你吃饱的时候，信号没有传递到大脑的时候继续往里面吃东西。所以我觉得其实你把东西吃放，就其实细嚼慢咽嘛，就是中国传统文化，细嚼慢咽其实是有道理，不仅保持消化，其实我觉得有一部分在我身上还是能保持身材的一部分的原因是这个吧。对，还有细嚼慢咽显得很有风度。对的，不像我平时吃饭狼吞虎咽，大豆猪八戒吃人参果，你知道吗？都没咂巴出个味儿就吞下去了。所以以后应该向我们小丁学习，吃饭一定要细嚼慢咽。这也是很好的一个保持身材的一个方法。那其实我看到我们就在直播间里很多宝宝们都说啊、说就是说小弟很瘦啊，要多吃点儿啊，让孩子吃一口冰激凌吧，对吧？就是关心一下宝宝吧。哎，接下来我就要帮大家争取一些福利了啊！我相信在我们直播间现在有很多宝宝们都特别喜欢我们小弟，喜欢我们丁禹兮。在我手上呢，大家可以看到，我珍藏了小丁的照片。天哪！哎，看到没有？我们要提个要求，要让我们小丁签名，然后我们在直播间当中会送小丁的签名照。哇，当然也是用截图的方式，可以吗？啊，可以吗？丁老师，丁老师这么客气啊？对，谢谢。有墨的是，对，新的，当然别甩到衣服。啊，对，他那个是签名照。这种粗活交给我。你看。往下要摁一下，对，摁一下它会。对不起，没签过名字。对的，来，我来。来试试看。对，对，我们 OK， 马上就有了。我们象征性的签个两张啊，待会儿我们这里所有的照片，待会儿在我们结束以后，我们的小丁都会帮大家签上啊，来了，要送给大家。好，哇哦，大家看哦，真的哦。哇。哦，热乎热乎的，跟大家看一下啊！出炉了！想不想要？想不想获得？想不想要？在我们直播间下方告诉我你的答案。对，还有人直接在那边说抽我，我抽你就算了，可以想办法抽到你获得我们的签名照，对吧？好，我们再签一张啊！其他的剩余的，我们待会儿到结束的时候，让我们小丁再辛苦一点把它签掉，好吗？里面有很多。哇，所以现在啊，如果想要的，赶紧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写要，好不好？写要，好，来，我现在对直接在我们直播间当中写要啊，要啊，我看究竟能够截到哪几位获得我们今天的签名照。我们也是来截屏，对不对？对，获得方式也很简单，直接联系我们的客服，13号客服，我记得应该是。对，我们有一个客服是专门负责发放奖品的，对，13号客服。13号客服，大家直接在页面当中去戳。好，大家已经开始在刷屏了，都在要了啊。好，来，你数321，我来帮你截屏。321，哎呀，这么快。截好了，但是很遗憾的是，我没有截到任何一个人的名字啊！再来一次，你待会儿我要把留言区先弄出来。好，来，可以了，3、2、1，果然节奏跟在职场人不一样。来，你再来一次，不好意思，来，3、2、1。等一下，我的手机你看都已经被他的帅气所迷倒，大家都要急死了。等一下啊，我们再来一次啊，你再数3，一定行，这次一定行，相信我，加油，小宝哥，再不行我抽走了。3、2、1，好，有好，等一下啊，哎，可以了，好，有了，
来，我们前三个好不好？前三个，名字可能需要我们小丁把它念出来。哪三位幸运儿可以获得我们今天小丁的签名照呢？现场在我们这边直播间完成的啊。Miki 七月啊 ，Miki 七月，第一个，恭喜你获得了第一张签名照。第二个是爱夸人建新 WY， 好、啊，恭喜你。下一位，我来帮你。哪位？第三位，念于海棠啊，念于海棠，恭喜你，也获得了。好的，那接下来要对两位发起一些挑战了。我们将以游戏的方式来进行我们接下来的环节。这个环节台本对过了之后，让明明很想退出这档节目。啊，不要这样，不要这样，不要这样啊！这个没有，你看他已经害怕了，小丁都害怕了。所有的在我们直播间当中的喜欢小丁的粉丝们，你们的福利来了。接下来呢，我们会用一些很特别的方式，弄到一些你们平时想知道但又不敢向小丁发问的一些内容，哎、对对，这是重要的，对不对？是什么样的内容？我们先玩游戏，待会儿惩罚是什么，再告诉大家。好，我们将会用三个游戏的方式啊。第一个游戏呢，我们来接歌，当然、歌名里边是要有冰字的，和我们今天的主题符合啊。我们叫理想生活，冰不简单嘛，对不对啊、所以呢，我们要和冰字贴合，我们一人唱一首，接歌打赛，对、一人唱一首。如果这一轮谁输掉了比赛，当然我们谁接不下去就算输，对不对？好，谁输掉了比赛就将就是谁就将上秤称自己的体重。你再跟大家说一下，就将上秤在线量体重。对，在线量体重哦。想不想知道？我们女主持人没有没有没有，大家应该都很想不想知道我的，对不对？想知道最近非常辛苦的小丁现在体重到底多少吗？想知道我们的女主持体重多少吗？好，我们来完成这个游戏。好，结果一看一样的。平时接歌你行不行？是擅长的吗？一般般吧，一般般，是不是？所以你刚刚说了之后，你已经在想了，是不是？对对对，我后面有点冒汗。现在带冰字的都可以了，带冰字的都行，好不好？好好好，谐音算吗？那谐音就不算了，就不算了啊，得是那个字儿是吧？冰啊，就是这个我们的理想生活并不简单的冰，好不好？来，准备好了，谁先来？这样好了，让谁先来？小丁先来还是我们明明先来？女士优先。好了，好的，那我来唱一首啊，这个还记得小小年纪松开我的手，迷失的你在人群里看见你一边哭泣，手还拿着冰激凌。很好，放你了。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啪啪啪，有了，来，冰吧，到你了，到你了。哎，没有你啊？当然没有我，我不参加这个游戏啊。来，到你了，到你了，到你了。那个，夜夜想起妈妈的话，天闪闪闪的泪光，鲁冰花。到你了，小丁。咱当兵的人，不是这个兵，红豆，大红豆，那个《差兵进行曲》，它歌名算吗？歌名算不算？你要加算在咱们屏幕上。红豆，大红豆，你要加什么了？唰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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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没有兵，没有兵，有没有兵？有没有兵？来，倒数五个数，好不好？五四三二一，耶！请上秤，来来来，请上秤。哇，万没想到，对小丁，我觉得小丁是让你的，对你是在让我，要不然太难看了。真的有秤是吗？当然，当然，当然。好，我们有一把秤，来，我们放在哪个位置？我们来看游戏。哎呦天啊！万万没想到。好，这个大家可以看一看啊。哦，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好瘦啊！哇，我都不敢看是不是体重。等一下啊，等一下，等一下，站稳。OK 啊 ，OK OK。啊，不对，他刚上60了，他刚刚前面上60了。再来一次，再来一次，这太夸张了。我们再来一次啊，应该是地方的问题。啊，你为什么会希望自己多两斤？上。难道女生不都是希望自己少两斤的吗？上60，好。天，我第一次见有人这秤不准，是希望自己这秤不准，不准吗？这秤不准。来，我们让女主持来试试，你平时体重应该知道是多少？真的吗？我这两天上60了，我来上上，我就知道准不准。他现在是59.5，好，我看啊。怎么样？不准不准，偏轻，偏轻，偏轻，对对对对对，这个秤偏轻，我觉得应该是跟地不平有关系，跟地不平有关系啊。这样，我们找一个地平的地方。真的吗？对，我觉得应该是地不平的问题。我们这样直接到这儿好了。这个应该，因为它我们里面的地是软的，我们试试看啊。这个差不多，真的吗？这个差不多啊，可能真正的真的，我可以相信你吗？可以相信。秤的摆放是有原因的，对不对？对对对，对不对？好，我们看一下，六十
可以念出来吗？61.7，好，至少上60了，非常棒的，我的尊严回来了，对，真的是61.7，那不得不说我已经很久很久没有下过60以下了，对吧？嗯，确实这个体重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体重。对，如果下60以下，我会有点担心，我相信大家会担心，所以我非常在意这个事儿，是因为对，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非常健康的小丁同学，谢谢你，非常健康。好了，刚才我们已经玩过了这个接歌名的游戏，比较简单啊，也比较平和，对吧？接下来这个游戏，如果输了的。输了的人要直接接受一个干嘛？这是量腰围，量腰围啊！对对对，量腰围，好不好？量腰围，大家想知道小丁同学的腰围是多少吗？啊，想知道我们明明的腰围是多少吗？啊，好，这个游戏好像就你最快乐。对对对对，作为一个就是控流程的主持人啊，这个时候是很开心的。好，那怎么玩这个游戏呢？我们来猜食物的卡路里，我们来猜食物的卡路里，好不好？啊，平时对这个食物的卡路里有一些了解吗？完全没有。哎，我好像就在某一些软件当中走步的时候会告诉你走几步消耗了几个花生。啊，不重要不重要，啊，不重要，消耗几个花生对于你来说等于没有消耗。来来来来，我们来看一下啊，来，两个人是这样的啊，你们每个人可以做一个选择，好吧？这个我真的是不知道，来，高啊！以下哪个水果卡路里最高？来 ，A、B、C 三个选项，请选择。我选 A。我选 B。好，你选 B， 你选 A，正确答案是。A 椰子，恭喜小丁回答正确。因为我之前听过别人跟我说，说我忘了是椰肉还是椰汁，它里面的蛋白什么很高，所以说其实可以让人。好的啊，那你看这个小丁答对，我就写上他的名字，放到后面。你错了，一题要到我们看谁的多，我们一共是这样算的，对不对？不是一题定胜负。我们三题，一共就三题。好，来，以下哪种食物卡路里最高？卡路里啊？对，西兰花吧。嗯。西兰花卡路里最高吧？腐竹吧，腐竹是吧？好，我们看一下正确答案。C， 腐竹。哇，你好健康啊！对，因为魔芋是没有热量的嘛，对吧？魔芋是没有热量的。西兰花是减肥的最佳食物。我知道你有点谦让，你竟然在腐竹和西兰花里面选了西兰花。对呀。不是我一直以为西兰花是很有营养的蔬菜。好了，接下来就直接进入垃圾时间了，垃圾时间了，也不用再比了啊！我们一共三题，但是看看第三题是什么？第三题可以看一下。普及一下，哪种食物的卡路里较低？哪种较低？卡路里较低 啊！你就挽回尊严的一题，让你先选，好吗？这肯定是红薯，红薯对吧？我也觉得是红薯。恭喜你回答正确，你也回答正确，正确答案就是 B， 红薯。啊，终于我尊严啊！好了，接下来明明要量一下自己的腰围了。这样，我们有尺吗？好多噩梦。我们有尺吗？我们看一下啊，你们的腰围。好，我来了，你自己量吧。天哪！自己量。我都没有腰，有腰，腰还是有的。完了，大家听不听那首歌叫《没有腰的少女》？我就是给孩子一个机会，来来来，是这面吗？你拿到前面去弄，对，好吗？多少？好了，特别棒，18，这样了，18，还不错了，还不错，还不错。没有，我还没有量到，我跟大家说一下实话吧，好不好？哎，我倒是很想问一下，26，对我倒是很想问一下，我倒是很想问一下小丁。希望以后自己未来的另一半腰围多少？哎，说实话，我对这个东西没有概念。比如说，几十几、几十几，我其实不太知道是哪种算那个，所以我对这个没有概念。对，你就拿手比划嘛，拿手比划，这么细的腰。说实话，就我试试我自己是多少吧。好的，好的，别问我这种问题了。好，不问了。完了，一量出来比我还要细。哎，哪面是这面？对的，对的，就是这面。他面这面是吧？对呀，对对。看这面的数字。天哪，一模一样！我刚才也是26，他也是27，27，我还是有点尊严的。27，粗一点，好，对对对。那接下来呢？刚才说了这么多和热量有关的话题，那接下来我们的这款产品也是和热量有关系的。其实平时在吃我们冰淇淋的时候，可能会担心吃多了发胖，热量太高。是。那今天我们要推的这款就叫吃不胖的冰淇淋，零度企鹅吃不胖，低卡小雪糕，就在你面前可以看一下，研究一下，好不好？这个样子。那这款冰淇淋呢？它零蔗糖。那其实知道长胖的重要来源就是蔗糖，对不对？低卡路里，一杯小于一根香蕉的热量。哦。听到这是不是敢吃了？一杯小于一根香蕉的热量，那并且呢，零度企鹅最近，它是一个超级火的一个网络品牌了，它专注于用天然的好食材打造健康美味的冰淇淋，那这也是一杯吃不胖的小雪糕，特别适合正在减肥当中的小女生们啊，适合你们，失败的人，对吧？那每杯的热量其实不到100大卡，100大卡什么概念？遛狗10分钟就消耗掉100大卡，遛狗10分钟。你就能消耗掉这杯冰淇淋带来的热量。那其实我觉得作为艺人平时也害怕长胖，那当然就是身材管理会比较严格，那这个小雪糕吃完没有任何的负罪感，我觉得这个很好。
对不对？哪怕说自己实在是嘴巴馋的时候可以吃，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并且它真的是味道也很好，你可以尝尝看。好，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啊，它里面是有非常浓厚的夹心，看到了吗？里面，对，好丰富哦。对的，看里面真的很丰富。对，所以你可以尝试一下，我觉得它我尝一味道也是很好，我尝半口。嗯，你试试看。关键是它里面能看得见果粒，对吧？你上面这一层全是果粒。我吃的这一口全是果粒，是不是？全是果粒，真的全是果粒，特别特别的香甜。有没有一种蛋糕的口感？有，哎，真的有，对不对？有回味的感觉。提拉米苏的口感有没有？真的有，真的有，像草莓蛋糕一样。小宁会不会很想吃一口？嗯，我今天没有60分钟的狗，所以我还好。下次遛狗的时候记得吃，好一边遛着狗，一边看着时间，一边吃雪糕。对，没有问题。它口感其实非常丰富的，我觉得女生肯定是很难拒绝的了，对的，对吧？但是你不用担心它热量的问题，因为热量真的不高。那另外呢，今天在我们直播间当中购买，商家也对于融化提供了包赔的服务，线上购买大家也可以非常的放心。那它的口味呢，有提拉米苏味的，有这个芒果椰奶味的，还有这个芝士草莓味的，所以口味是很全的。然后每一杯的含量是72克，一共有3种口味，每种口味呢是各3个，一个包装里面是9杯。那我们品牌日的价格呢是129元，129元。那今天我们直播间到手价只需要119元。那获取方法呢其实也很简单，详情页领10元的优惠券。那这个券呢只有在前2个小时可以领取，那所以大家要抓紧前2个小时下单呢，还将赠送啊，还有它不仅有的买，还有的送。我们要送什么呢？送这个鲜果冰激凌礼盒6只。这个鲜果冰激凌礼盒它是不含任何香精色素，还原水果最真实的口感，新鲜水果榨汁，口口真实，大果粒颗粒大果肉的颗粒非常好，清凉解渴，小朋友也可以吃啊。赠品的价值都要56元，所以今天我们直播间的福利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啊！所以大家如果说担心发胖的问题，那下单我们这一款零度企鹅真的是你最佳的一个选择。好了那产品也为大家介绍完了，可以在我们直播间当中直接加购啊，这个方法也是很简单。接下来的时间依旧要交给我们的新品发布。好的，来咪咪，我们继续回到我们的新品发布的地区了。谢谢你。好了，那么我们又回来了 ，Ladies and 乡亲们，关注我们的直播间，有更多的福利来分享给大家。2020年的天猫超级品类日冰淇淋推荐大赏现在正在全球直播当中，让我们有请冰淇淋推荐官丁禹兮先生。Hello， 对的，那本轮呢，我们推荐的是并不简单、美味不胖、低卡系的产品啊。接下来呢，请我们的丁先生来发布推荐词。身轻如燕，想吃没负担，一杯接一杯，宅家良品。是的，那么接下来推荐的这一款呢，它就是清幽低脂活菌雪糕。哇，清幽低脂活菌雪糕，大家可以看到摆到我们面前的是4种口味，对不对？颜色也非常的鲜艳啊。那稍后呢，也为大家打开，我们感受一下里面的东西啊，也是一样的啊，这个杯盖也特别的贴心，配备了小勺子。打开呢，看到这是什么？爱不是说说的，养你我是认真的。哇，这个字认得就很轻很轻啊，但是我还是能看清。我们来看看里面的样子是什么。哇哦，哇，也是这种很有就是质感的这种牛奶的感觉。哇，给大家翻过来感受一下，看里面的这个质地也是非常非常细腻的鲜奶类的这样的一个品感啊。那么今天呢，我们的现场刚才为大家打开的这个味道是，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味道，是这个味道是酸奶味的啊，这个是酸奶味的。今天我们的现场呢还有一个是巧克力味的，还有一个呢是我们的多美口味的雪糕，还有一个呢是拿铁乌龙拿铁口味的，乌龙拿铁口味的啊。那么接下来呢，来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4种口味组合装，是尽享12杯。那么今天呢现场啊，也是非常非常的合适，它品类日的价格呢是115元。今天的直播间到手价格是多少呢？详情页面，大家先跟大家说一下怎么样领取优惠券。详情页面，来加入会员领取20元的券，前2小时额外立减5元，所以最终我们直播间到手价格是90元，最终是90元啊。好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话不多说了，赶紧为大家推荐我们现场的第二类产品，也请我们的丁禹兮先生来继续为大家推荐我们第二类产品的这个推荐词。推荐词是遇见他你会备受呵护，
六种风味总有适合你的一款，别犹豫，买它，买它。对的，那么接下来呢，为大家推荐的就是可米库品牌的，哇，这个无蔗糖三个字已经大大的印在了这个盒子上面，所以可以知道这样的一份冰激凌当中糖含有的成分是非常非常少的，大家可以进行放心啊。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现场呢也为大家提供了特别多的口味，我们的丁禹锡先生来跟大家说说都有什么口味。有香草口味冰淇淋，对的，椰子口味冰淇淋，椰子口味冰淇淋，巧克力口味冰淇淋，对的，芒果西番莲口味冰淇淋，是的，这边还有一个，啊，还有一个紫色，今天夏季特别流行，香芋口味冰淇淋，对的，所以说这个现场呢总共是五种口味啊，总共是五种口味的这个冰淇淋，那它的这个食材呢也特别的新鲜，也是巴氏的杀菌奶啊，加上这个新鲜的淡奶油，那么这样的一个五种口味的冰淇淋，今天现场呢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打包价格呢？就是总共十二杯呢，总共是各种口味两杯啊，各种口味总共是六种口味，各种口味两杯，品类日的价格是129元，今天现场呢是单套这个领券立减200元，两套领券立减50元，再额外加送一支价值15元的享受棒，这样的享受棒汁冰激凌啊，并且它有一个牛乳口味和巧克力口味，可以现场随机选择的。所以今天我们直播间到手价格就是单套109元，两套平均是104元每套，非常非常的合适。这样的一个东西呢，也已经发到了我们的直播间这个链接当中，大家也可以点开加购到你自己的购物车当中了，好不好？好了，那接下来呢，我觉得啊，也希望我们今天也请到了丁禹锡来到了现场，我们也看过了这么多的冰激凌，肯定也有你自己特别特别喜欢的一款冰激凌，对不对？那么接下来可不可以邀请你用韩硕这样的一个身份的经典台词，对，来为我们的冰激凌演绎一个台词呢？演绎一句啊，就是我们韩硕当中有没有一些经典台词可以现场，或者说今天我们看了这么多品牌的这些冰淇淋，有没有自己最喜欢的一款，可不可以为他现场打 call 一下，说一个宣传词呢？或者口味有没有自己最喜欢的什么？今天现场我们有这么多的冰淇淋，就是我们有没有一个自己喜欢的一个口味呢？或者有没有，可不可以有一句话来描述一下你自己最喜欢的一种口味的冰激凌呢？好的，那么接下来没有关系啊，其实我是觉得今天现场我们已经吃到了这么多冰激凌，我觉得丁禹锡也肯定会自己有感觉，有冰激凌，有自己特别喜欢吃的这个啊，所以刚才呢是希望你能通过自己的话术来简单的给大家讲一讲今天现场的冰激凌有多么的好吃，来希望让大家购买一下。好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回到我们宝哥的环节当中，让我们进入到下一趴的环节啦。啊，有请小丁。好了，那也欢迎我们新进直播间的各位宝宝关注我们的天猫新品牌 Live 的直播间。那这里是天猫超级品类日冰激凌专场的直播，要记得哦。喜欢小丁的朋友也记得要关注我们天猫新品牌 Live 的直播间。好了，那我也知道啊，就是小丁呢，在今年的5月霸屏，所以精湛的演技也获得了各位网友的赞扬。那刚才我们也重温了很多剧中的经典桥段，非常精彩。那我知道，其实作为一个演员来说，平时拍戏也并不是一件很轻松的事情，对吗？嗯。是不是其实也蛮辛苦的？你像什么夏天如何防暑啦，然后如何在这个辛苦的时候犒劳自己呢？就是有没有一些这样的小的一些花絮给我们一块来分享一下？就那时候在剧组，因为天特别热嘛，那时候正好是暑假，暑假，那时候正好是暑期，然后7、8、9月份嘛，是很热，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大家又是所有人都是很辛苦，所以我们几个演员和朋友之间。包括摄影指导什么，包括导演，他会轮番请全组的人，喝冰饮料，吃冰淇淋。对对对，所以也是宠爱一下自己，对不 对？宠爱一下我们所有的一起工作的伙伴们。没错没错啊，那其实我们今天也要犒劳一下辛苦拍戏的小丁。那我们也请到了法国的蓝带厨师 Jason 为我们带来冰淇淋的美食，哇，感不感兴趣？来，掌声有请我们的蓝带厨师 Jason。哇，厉害啦，厉害啦！其实我知道蓝带厨师是在厨师当中一个比较高的段位，对，
厉害了，厉害了，厉害了！嗨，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好吗，先生？大家好，大家好，我在蓝带，在那个新西兰的惠灵顿毕业的，啊，蛮早，30年前毕业的。对，所以今天你知道吗？小丁平时拍戏很辛苦，那今天来到我们直播间，我们也要犒劳一下小丁，有没有什么好吃的，谢谢，适合这个季节的，能够犒劳上他的一些美食？冰激凌，我觉得是最最合适的。啊，所以冰激凌在这个蓝带厨师的序列里面也是可以有出品吗？其实有很多了，包括一些小小的创意在里面。是，你冰激凌会吃出很高大上的感觉，嗯，啊，所以今天你要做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组合？今天会做两款甜品，第一款呢是。就水果加冰淇淋，然后我会放上一点点的小小的创意，就是跳跳糖在里面，嗯，所以说你一口下去其实不单单有冰淇淋的棉花，嗯，还有跳跳糖那种小小的惊喜在里面。哎呦，跳跳糖，哎，嗯，哎，平时这样的组合有尝试过吗？有听说过，但是第一次可能要尝试。对，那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动手来制作我们的好这一款非常有趣的一款冰淇淋，好吗？好的。啊，复杂吗？很简单，那要怎么做？你告诉我们。OK。哎，其实越是简单，我觉得对于食材的选择就更加重要。刚才说到是和冰淇淋有关的甜品，那我也知道，大厨，我们 Jason 大厨今天选用的也是我们的 Gromo 的意式的 Gelato 的一个原装进口冰淇淋。那 Gelato 究竟它在意大利是一个什么样的地位？Gelato 很多人会用 Gelato 用 ice cream 来形容 Gelato， 对，所以说 Gelato 的厨师，嗯，做 Gelato 的厨师会非常的生气，因为 Gelato 是纯手工做的。哦，因为它是手工的，对，对吧 ？Ice cream 呢是机器摇出来的，对，所以这是区别。Gelato 是手工制作 的 ，ice cream 可以用机器来制作。学到了。做 Gelato 的话，手，哦，你看做 Gelato 的意大利厨师的手臂是会非常非常粗壮，就是在摇，啊，哦，要不停的搅拌。哦，难怪了。那其实我知道你今天选的这款也非常的有讲究，对不对？嗯嗯，然后它的口感呢是属于这种比较绵柔的，绵柔的，对，比较绵柔的。然后它也是100%意大利进口，对吧？对，意式的 gelato 的这种纯正的体验，嗯嗯，那也源自意大利的手工工艺。那再加上也能吃到原汁原味的意式 gelato， 那甄选的是成熟期优质时令的水果坚果，保证食材的上佳口感。那其实我们边聊这个产品也可以边就可以来制作，对。啊，那为了保证它上佳的口感呢，它选的是比较浓醇的这种牛奶来，就牛乳来制作的。那口感细腻柔韧，它有这种最正统的 gelato 的体验，那也不添加任何的香精、色素和乳化剂。吃法其实也很有讲究，对吗，大厨？对，啊，它这个吃法是什么样的一个讲究？其实就是让它稍微解冻一下，缓化一下，嗯，然后呢用勺子去舀出来，就是一定要缓化个5分钟。它和冰淇淋不一样，它一定要缓化，才可以有那种绵润的那种丝滑的那种感觉带出来。你像我平时吃冰淇淋就直接打开，哎，吃了，然后它要先放个5分钟，让它慢慢融化。这用那个是 cream 对吧？对，这是 cream。啊，嗯，它用了一些 cream。然后呢？然后呢？我会用一些很简单的一些。对，因为我知道这个品牌，我们的就这个品牌的就是那个就 gelato， 它也是属于现在比较热门的一个品牌，它是属于高奢了，它属于高奢。然后，就是很多你像在很多这种就是社交门户网站啊，它都受到很多年轻人的欢迎，对吧？对。然后它的口味其实选择还蛮多元的，嗯，对吧？有开心果啦，然后还有这个蛋奶啦，还有巧克力啦，还有咖啡啦，草莓、覆盆子，一共有6种口味，所以口味选择是很多元的，对吧？那其实在我们这边啊，其实我知道就小丁平时可能对美食也有一些爱好，对不对？也很喜欢，对不对？嗯，就平时自己也还蛮喜欢吃的。那你平时会下厨吗？偶尔下厨啊。偶尔。你在厨房比较擅长的是做哪一类的美食？就是用我的小炖锅做所有的美食啊，炖菜啊，对不对？其实一个锅可以搞定所有的美食，这个就是我们就是中国厨房的一个优势，对不对？嗯嗯，一把刀一个锅就可以解决所有问题啊。哎，其实我知道你还蛮会就是调这个饮品的，对吗？刚刚有向大厨请教一下，对吧？所以学到了一些厉害的方法，稍微交流了一下。对对对，所以你今天要做一个什么样的饮品？刚刚有教我做一道 Mojito。哦 ，Mojito， 现在也是非常流行的，对不对？夏天嘛，对，夏天啊，那 Mojito 现在在我们现场，那就请我们的推荐官来完成这个任务，好不好？我们来现场调制一杯 Mojito。好，有材料，有，两边同时进行。等我可不可以把第一个甜品做完？好吧，然后再大家开始再做 Mojito。好。OK， 其实好的食材了，就是好的有好的冰激凌做这些甜品是非常容易的。新鲜的水果，然后呢，把那个我们的冰激凌，它这个感觉好多种的口味啊。对，一共6种口味嘛。刚才说你可以，其实它这个是属于一个高奢，它其实属于一个高奢。对，我们现在可以开始同时进行吧。我们一边
调酒，然后一边来这边制作。然后调酒的材料，我们调酒的原材料在哪？在我的台子下面，所以说我必须要让我把这个第一款做完之后。好的好的，好吧，好的好的。大厨看出来做一道甜点真的很轻松啊，真的，但就是不一样，对，基本上很快就能，那就最后的小创意啊。哎，所以今天啊，在我们这个直播间当中来购买我们的 Gourmet 的 Gelato 也是非常非常的实惠。那刚才说到它的口味一共有六种，开心果，然后还有蛋奶、巧克力、咖啡、草莓、覆盆子。然后规格呢，可以选择四杯一套或者是六杯一套。我觉得吃过的朋友可以直接下单买六杯一套的，然后没吃过朋友想尝一尝的，可以直接选择四杯一套的。然后品类日的价格呢，四杯一套的是124元，六杯一套的是174元。在直播间的到手价，到手价呢，四杯一套是99元，六杯一套的是149元。那获取优惠的方法也很简单，在详情页领取20元的优惠券，前两个小时拍下额外再减5元，那到手价只是99元六杯和149元，和149元啊、对，99元四杯和149元六杯，那这个价格其实是非常实惠的。因为我们这个产品确实非常的红啊，可能就是喜欢吃冰淇淋的朋友，然后对生活品质追求比较高的朋友应该是了解的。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是直接做的一个蓝带出品哦。好了，来你们尝尝。Okay, 好，谢谢谢谢，来小丁。谢谢大厨。哎，好，谢谢。哇哦，它上面有跳跳糖。哎，对，上面跳跳糖、嗯、哇，真的是很漂亮。我们可以给我们镜头看一眼。我已经开始吃了打算，对不起。 对没事没事没事，我你负责吃，我负责给镜头看，没关系。谢谢。然后告诉我们味道怎么样。好好好，其实我相信我们在直播间各位宝宝们也很想知道，究竟用我们 Gourmet 的 Gelato 做出来的这种冰淇淋甜品究竟是什么样的味道。哦，感觉来了，那跳了跳了，有跳了，对吗？对，嗯，啊，因为很碰撞，就是你绵密的同时，它还在你口中爆裂。哦，真的，哦，嗯，而你其实你以为它已经爆裂完了，嗯，你顺着那个冰淇淋往你的嗓子眼滑的时候，它会在口腔深处的那边爆裂。哎，确实，整个口腔感觉都哔哩吧啦，哔哩吧啦。对对，他们感觉里面很精彩。对对，真的很顽皮，对吧？这个口感是顽皮的。啊，然后我觉得它这个冰淇淋跟我平时吃到的一些冰淇淋还是有一些区别的，对吧？它的更绵一些、嗯嗯、然后感觉它很有韧性，知道吗？就像那个手脚的感觉，然后它这个粘连度很高，嗯，哇，真的很绵滑，对不对？喜欢吗？喜欢，而且它配上上面的 cream 和那个饼干碎之后，它的口感层次很多。对，它也有各种各样的口感，对吧？还有跳跳糖的口感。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款特别适合自己在有些疲劳啊，或者需要放松一下、需要宠爱一下自己的时候来进行享用。而且如果拿出来招待朋友的话，也很有面子。而且没错，没错，对对对，对，你也可以操作、哦。第二款，对，第二款你做完了呀？第二款做完了，第二款就是意大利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就是。咖啡里面加冰激凌。哦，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对，然后呢，这款呢，我是把咖啡做成了像果冻一样的，做成两个味道的，一个是 double espresso，、一个就是 latte 在里面，拿铁，拿铁和浓缩在一起，然后呢，最后我们再淋上一些奶油。哦，哇哦，哎，这个我觉得真的可以学会一下，对不对？太有面子了，对吧？可以招待朋友啊。对对对。然后稍微晃一晃。漂亮漂亮漂亮。好，最后呢一些。哎，但我觉得。我们小丁接下来会有点压力了，因为接下来你要做一道 mojito， 但是我跟着蓝带大厨讨教过之后，也是蓝带出品，对不对？对对对，哇，对你很有信心哦。好了，好，薄荷叶，可以点缀一下、哦嗯，基本上就 OK 了。很漂亮，很漂亮。好，哇 ，OK 了。来，小丁，来，好，好，谢谢大厨。哇，舍不得喝哎，有点，对不对？一定要。好好的试一下这个，要好好试试。好的，好的，好的。这个应该怎么喝？就是直接先喝，还是用？你用一勺下去，然后再沾着冰激凌一起吃。好。就做这款甜品看上去简单，但是是鱼胶片和奶油和液体的那种比例其实很重要。它下面是冻哎，是冻。对，就是意式浓缩，它把它做成了冻。冻。对。好意外，我觉得嗯。嗯。嗯。哦，它有那个苦的感觉，对对对，就是咖啡的香味和冰淇淋的那个香味交杂在一块儿，对，所以口感还是很不错的，对对吧？好了，那接下来我们的时间，我们的这个主场要交给我们的小丁了，小丁他要完成一道非常适合这个季节、非常醒脑的 mojito， 对, 对不对？哎，所以有没有信心啊？我相信我不会丢老师的脸的。好，我对你也很有信心。来，小丁，好，哇，我真的很期待哦。稍等啊，嗯。所以真的我觉得就 Gourmet 的就 Gelato 它还是很特别，它不管从包装啊各方面来说，哎，就跟我们平时吃到冰淇淋不太一样，对吧？还整个感觉还是就是蛮高端的。嗯，好，
好，好，我记得顺序，首先是把切好的，这是算青柠檬是吧？青柠檬，青柠檬，然后放差不多四瓣左右。对。然后我可以用同一个勺吗？可以用同一个勺。然后用加不用太多，差不多加糖，然后还有新鲜的薄荷叶，多拿一点。OK， 还可以。哦，哇，然后很夏天，很夏天。拿八下，二三四五六七八啊！我已经闻到那个薄荷的那个香味了，出来了。然后呢，你加啊加这个。加这个冰块也可以加，冰块也可以加，冰块先加也是可以的，加大概，对，随意，加多少？根据自己的喜好，对，三分之一这个样子大概。好，好嘞，好嘞，好嘞，然后加，然后再是朗姆酒。如果不喝的话，也是就这个步骤就不用加了，就你可以用冰激凌来代替。对对对，我们就加其他东西代替，可以，对吧？我帮你。好嘞，开了。好，可以。大厨，我可以用一下你刚刚很可以那个的哦，这个是不是很费劲的勺子啊？哇，哇，真的什么感觉？就是很顺，很滑，对吧？对，而且我感觉它里面的，哎呀，哦，还是可以的，还是可以的。对，它这个什么味道的呀？嗯，好像是草莓味道的。草莓味的，嗯，哦，对。但是这样 OK 吗？是很好啊，可以啊，哇，很漂亮，很漂亮。哎，哇，对，好像朵玫瑰花哦。我们还可以自己夸自己，对，然后再要加些什么啊？汤力水，汤力水。对不起，来，我没有指甲，来。OK， 好，好，上去，好，好，再来一些这个，嗯，盖上去，再放一些冰块，这个，对，也是冰。哎，我把这个最大的啊摆上去也是可以的，嗯，好嘞，哇，好像一块钻石哦。哇，这个冰很漂亮啊！这个冰好像跟我们自己家里做的都不太一样。OK， 最后，哎，最后装饰。我知道，学到大厨刚刚那一招，就是最后要装饰一下。对，最后这一步很重要，哎，对吧，哎？对不起，我觉得就很好看。哇，很漂亮，很漂亮。现在还差一个什么？嗯，差一根吸管。我有，有时候对，有个吸管的话会更加美。对，当然是有，而且它这个跟这个好很搭。嗯嗯，我觉得对于自己做出来的东西，真的是我毫不吝啬的夸奖它，真的是很棒。可以给镜头看一眼，可以给镜头看一眼，真的很棒。哇，这个是不是很有夏天的感觉？然后一角的话会更加好看。对，一角是吗？一角会更加好看，它的就会变成，哦，会有粉红色了。哦，会有渐层哎。嗯，对对对对对，哇，真的是很棒。哇，所以这个是我们小丁自己在我们直播间亲手调制的一杯，很夏天、很夏日的对莫吉托，对不对？我们的莫吉托真的是哇，看起来，献丑了，很棒，很棒，很棒啊！我都特别想来一口，因为只有一杯，还是留给我们小丁自己享用吧，好不好？其实我是很想喝一口的啊，很棒，谢谢小丁，非常感谢啊，给我们带来一个这么好的，有夏天感觉的饮品，好了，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我们的时间要交给我们的明明了，好，明明，我来了，好的。欢迎啊，大家欢迎我们的小丁又回到直播间当中来，我们继续我们的新品发布，大家不要忘记喜欢丁禹兮的同时呢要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啊，今天我们现场真的是福利多有多，还剩下我们最后的一款的新品了，那么今天呢我们也继续有请丁禹兮先生将我们最后的推荐词来公布给大家，好不好？好，嗯，跨界达人，内涵丰富，它不仅仅是冰淇淋，嗯，好的，跨界达人那会是什么呢？来，赶快跟大家说一下，在我们现场呢，今天的跨界就是好利来跟哈根达斯的联名宝藏杯啊，总共有两个样子来跟大家。首先，第一个是宝藏杯杯，哎，这个也有三个口味，对不对？来，让我们的丁禹兮跟大家说一下有哪三个口味。草莓口味，嗯，巧克力口味和香草口味，哎，这三个口味也是咱们日常冰淇淋常见的口味了，对不对？还有呢就是这样的一个三款叫做雪宝宝，很可爱啊。那其实呢这样的内容呢也是非常丰富的，来跟大家简单介绍雪宝宝是什么，其实就是冰淇淋当中的汉堡包，我必须给大家展示一下，哦，这个真的我还蛮好奇的，这个，对的，特别特别的好奇啊，我觉得你看它里面的内容当中是这个样子的，里面是这个汉堡包的模式，是特别的可爱的，给大家来打开看一下里面真正的样子，是这样的哦，夹心的，夹心的像汉堡包一样，对不对？
是不是很想得到，是不是很想拥有，对不对？那我们也知道今天现场其实我们也特别感谢丁禹兮朋友，对，我们再到直播间，你怎么过来了？对，来到我们直播间当中互动了这么多的内容，那今天呢也希望把这款东西也送给我们的丁禹兮，接下来还有更加繁忙的工作要进行，对不对？对，今天辛苦了，辛苦了，今天特别感谢，辛苦你们，谢，好了，谢谢，我们掌声感谢丁禹兮，谢谢，好，谢谢，好，那继续来。